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2021年10月1日，在大雪山林道和黑长尾雉漫步云雾森林中。黑长尾雉是台湾特有种的鸟类。黑长尾雉 （Mercado pheasant） 尾雉科又名地雉，雄鸟体长约78公分，雌鸟约47公分，重量大约1000至1300公克。黑长尾雉雄鸟红膜红褐色，嘴黑灰色，脚暗灰色，全身畏具金属光泽的暗蓝色，脸部裸皮为红色。雌鸟全身褐色，大部分羽毛有浅色羽缘。黑长尾雉通常在山地森林的底层植被中安静地觅食，在林道旁或开阔的地方也可以观察到。黑长尾雉分布于台湾的中高海拔山区，是台湾的雉科鸟类中栖息于最高海拔者。在大雪山林道、阿里山、塔塔加林道、玉山国家公园都有机会和黑长尾雉相遇。地雉在晨昏最为活跃，这时它们会到比较空旷的地方觅食，在清晨5到6点及傍晚6到7点之间为最易于发现之类的时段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14日感恩。